宝子们，是不是直播的时候总觉得干巴巴的，没氛围，留不住人，音效和人声还总打架，越播越没底气？别愁啦，这款免费小神器真的能帮你轻松救场。它就是小红花音效助手 V17.08， 专门为咱们主播量身做的免费音效工具。我自己亲测过，巨省心，巨好用。里面自带几千款音效，搞笑的、热门的、日常氛围的全都有，不用到处扒资源，手指点一下就能播放，直播间冷场的尴尬瞬间就能化解。而且所有音效都能设专属快捷键，音量、快慢随便调，还能加柔和的淡入淡出，就算是纯新手也能秒上手，一点不复杂。不光能用自带音效，本地音频能导入，电脑声、麦克风声还能直接录，做专属独家音效也超简单。最贴心的是自动闪避功能，播音效的时候背景音乐自动降音，再也不卡麦不串音，音质超干净。悄悄跟大家说个小细节哦，一定要设置独立声卡输出通道，不然容易串音拉低质感。这个小技巧记牢，直播质感直接升级。全程免费无套路，不管是娱乐播还是才艺播都适配，彻底解决没氛围、互动差的难题。别光收藏啦，赶紧去下载试试。直播间氛围和刘仁帅直接翻倍，真的会让你相见恨晚哦。